这个位置开始出冷风了，空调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空调，这台空调已经开机了，这是台变频空调，里面开机了，不制冷。先看一下它的故障，外面它的风扇有转动，供电已经出来了。看一下这两条管，正常来说压缩机有震动，里面开始制冷。这两条管它的温度是常温，压缩机它是没有启动的。压缩机不启动，检查下它的外机，关了，把电拔了，插头又拔出来，拆开外机，检查下它的故障点，把上盖的螺丝全部拆出来，先看一下它的主板，再检查压缩机。它的故障，压缩机不启动，不制冷。外面拆开，里面重新插上电，测试主板的变频。看一下，刚刚里面又开机了，压力表接上，它的压力不足够。检查冒泡泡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已经漏了，把它重新扭紧，机顶剂重新加。冒泡泡的地方容易漏，又给它扭到最紧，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。里面断电了，接口的地方给它扭紧，要保证没有冒泡泡才是可以。用的制冷剂阿鲁32，把螺丝这个地方先扭紧，扭紧以后开机，压力表它的压力加到9个压左右，要根据实际情况加多一点或者减少一点。这个地方太窄了，不好扭，把固定的螺丝先拆出来，往外面移动一点点。这个螺丝母漏制冷剂了，时间久了它就不制冷。把这个接口扭到最紧，这个地方有泡泡出来，用扳手把它扭紧。两个螺丝重新扭好了，里面已经开机了。这个地方开始接双，它的压力在2个压，正在测试它的漏点。等一下加到9个压左右，又看清楚它的漏点。如果没有漏点，制冷剂加够了就可以了。里面重新关机，把大口、小口2个位置给它扭紧了。刚刚的大口有点点漏了，重新开机测试它的漏点，要保证没有漏的才是可以。里面重新开机，用洗洁精测试大口、小口，要保证没有冒泡泡才是可以。从低频到高频需要时间的，加制冷剂的时候慢慢加。
这台空调，客户说刚刚安装不久的，要保证没有冒泡泡才是可以。制冷剂加了一半，发现冒泡泡，关机，重新扭好。扭好以后，制冷剂重新加，制冷剂继续加，保证接口没有冒泡泡就可以了。它的压力5个压，又继续加，压力差不多。这一条粗的管有漏水出来就可以了。这台空调的故障就是大小口漏制冷剂了，它就不制冷了。大小口给它扭紧，制冷剂加到合适就可以了。这个位置开始出冷风了，空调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断电以后全部还原好就可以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